干，你知道怎么做了吗？你应该要怎么射啊？手很小，我笑。不是啊，我刚以为他要 BD 射我，结果不是，我后 step 他妈原地给我跳舞射击干。有人想要像一个吃烧肉哦，不行，那是没钱。再打个2场差不多，我今天就先撤了。哎！操你妈的！太好笑了，干舒服。这不是哎，我是不是砍到机油了？对啊，他砍到了。他妈真的棒啊！我没有决心。差一次被打一下。